朋友们好，上一次课我们开始讨论 FFT，我们说快速傅立变换它其实就是尼产傅立变换 DFT，只不过呢，它充分的利用了DFT 里头的那么一个旋转因子，就是我们的 W 大 W 下边是 N，实际上 WN 是定义的是一负阶。大 n 分之两派次方，这么一个，它是一个周期函数的这么一个，充分利用它的特点，使得呢，当我们把一个大 n 点的序列分成两个两分之 n 点的序列的时候呢，那么这个时候分别求这个两个两分之大 n 点的这个序列的 DFT，然后最终得到 n 点的 DFT 的话呢，那么我们可以把原来的大 n 点的直接做大 n 点的 DFT，它所需要的 n 平方次复数的乘法和 n 平方次减去大 n 次的复数的加法，分别就减小了差不多一半，就原来的大 n 平方次嘛，现在变成了两个四分之大 n 平方次，也就是二分之 n 的平方嘛，因为把大 n 点分成两个二分之 n 点了嘛，那么二分之 n 点它所需要的运算次数就是二分之 n 的平方，也就是四分之 n 平方，两个四分之 n 平方就是结果就是两分之 n 平方次了。也就是说呢，它把原来的 n 点的直接做 n 点的 DFT，它所需要的复数乘法和复数加法的运算呢，差不多就减小了一半，减小一半。如果我们直接我们就不停的这么分下去，就一半一半那么减小下去，一直最后再大，最终分到两点的时候，你没有第二分到两点就没法再分了，是最简单的，最少的点数就是两点了。那么这里的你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把这运算的次数大大的降下来，这是我们 FFT 的最核心的概念就在这个地方。我们希望有一个很好的了解。当然这里头附带着讲一下呢，就是说，因为我们要一次一次的二分二分，把大 n 点分成两分之大 n 点，再分成四分之大 n 点，这么分下去。因此，我们希望这个大 n 点呢，应该是二的幂，二的多少次方。比如说，我们讲8点、16点、32点，对吧？64点、128点、256点、512点、1020点，所有这些个这么取，为什么这么取？就因为它都是二的多少次方，然后我们就可以不停的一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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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么分下去。那么，如果它不是这样的话呢，可能就还需要末尾还需要填一点零，使得这个大 n 点呢，它变成二的多少次方。否则的话，分到某一个次数的时候就分不下去了，它不再是偶数了，就分不下去了。而是二的多少次方呢，它一直分到两点的时候，它都是偶数，可以一直往下分。所以，我们要注意一点，就是选择的大 n 的点数的时候呢，应该是选择二的多少次方。这样的话，我们有利于我们一次一次的这么分下去，分下去。那么到这儿为止呢，我们实际上谈到的是注意这一点，叫做 dismissing in time，叫做 DIT。dismissing in time 什么意思呢？因为这边呢是实域，这边变成已经变成平域了，对吧？这应该是 FFT 之后变成平域了。因此我们的所以 dismissing 指的是提取抽取了多少一个抽一个。dismissing 第一呢本来是十的，也十个你抽一个，但现在的概念已经不再是了。dismissing 就是抽取的意思了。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就是抽的它的，把它变成 n 点，变成把它偶数抽出来和奇数抽出来，然后呢变成二分之大 n 点，二分之大 n 点你说再把偶数抽出来，再把奇数抽出来，变成四分之大 n 点，一直这么抽下去。因此我们的抽取呢是在实域进行的，就是 dismissing in time DIT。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是在实域来进行的，来做的。那么既然，那马上就要问了，你既然可以在实域做，我可不可以在平域做呢？那平域如果按平域做的话，情况又会是什么样子呢？好了，我们接下来就来谈，按平域来抽取，就是 dismissing in frequency（DIF）。那么频率按频率抽取和按时间抽取有什么不一样呢？对吧？实际上呢，按频率抽取呢，我们还是在时间进行抽取的，最后的结果好像是按频率抽取。一会儿我们可以看得见，我们做是这么做的。
按时间抽取的时候呢，我们是把原来 n 点的那个序列 xn 呢，把它分成奇数和偶数来提取。现在我们呢是把它分成直截了当，把它分成前半拉和后半拉。我们说 x1n 呢就是 xn， 那么 x2n 呢是 xn 加上两分之大 n。这个时候呢，注意了，这个在这个式子里头呢，这些 n 呢就不再是从零到 n 减一大 n 减一了，而是零到二分之大 n 减一了。注意这个 n 呢，也就是这个长度只有两分之大 n 点，这个长度也只有两分之大 n 点，因为它是原来的相当于原来那个序列的前面的两分之大 n 点，而 x2n 呢是它的后面的两分之大 n 点。因为这时候 n 呢，注意了，我刚才讲过 n 不再是从0到大 n 减一，而是从0到两分之大 n 减一，因此 n 最多只有两分之 n 点。所以这个地方 n 加上两分之 n 呢，两分之大 n 呢，就是原来 x 的后半了。这个是它的 x1 是它的前一半，这是它的后一半。注意这个我们和前面我们说按时间抽取不一样，前面抽取是说按把奇数抽出来作为一个子序列，把偶数抽出来作为另外一个子序列，不就把大 n 点的序列变成两个两分之大 n 点的序列了吗？现在我们按频率抽取的时候呢，我们现在做还在哪儿做？还是在时域做呢，但是我做法和前面不一样了。怎么不一样法？我不再是按照奇数偶数的抽取，我是按照前一半和后一半这么来分。我们的 x1 呢就是原来序列的 xn 这个序列的前一半，而 x2n 呢就是它的后面一半。我们这么来取，我们来看看这么取得到个什么样的结果。那么好了，这是前面一半，是从0到两分之大 n 减一，对吧？这是后面一半，是从两分之大 n 到大 n 减一，这点是非常严格的，对吧？没什么问题，不像我们前面说这是奇数，这是偶数，不是，这是前面一半，说的非常清楚。因为 n 呢是从零到两分之大 n 减一，就是前面一半，而这个地方的 n 呢是从两分之大 n 开始到大 n 减一，这是它的后面一半。那么好了，既然是这样的话呢，那我们就把这两个式子其实是可以归并一下的。为什么呢？相当于，还记得我们讲，这个 DFT 的性质的时候，在数字像素里讲 DFT 的性质的时候，谈到过它的时移的问题。如果说时移的话呢，对频域来讲，相当于一个相移了，就相当于一个相移。因此呢，我们说，实际上 x2。这个 x1n 呢就直接写下来了，因为它就是这么个它的直接的 DFT 的定义了，直接写过来。而这个地方呢，我们写下来呢做一个移多少呢，实际上是移二分之大 n 点了，移动一下以后呢就变成这么一种形状了，就把它归并起来了。实际上我们看看这个括号里头呢，已经是两个两分之大 n 点的序列，这是一个 x1n， 这是一个 x2n， 对吧？注意了，这个地方我们还是把 xn 分成前半了后半了，这个地方我们直接就变成 x1n 和 x2n 了。然后我们只需要的求 x1n 的这个序列的 DFT 和求 x2n 这个序列的DFT， 那么我们求得它的 DFT 和它的 DFT 与它之间的关系的时候，我们前面也是这么做的。我们说偶数点的 DFT x1k 和奇数点的 x2k， 它和整个 xk 之间有一个关系，求出来之后，那么我们这个 FFT 不就做完了吗？也就是或者说我们把 n 点的 DFT 就变成了确实用两个二分之 n 点的 DFT 来表示。那么现在我们要做的也就正是这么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 n 点的 DFT， 我们希望用他们两个子序列的 DFT 来表示它。那么我们一步一步往下推，实际上也就是做的是这么一件事情。我们说对于 x1 和 x2，注意了，这个两 k 和两 k 加一指的是频域了啊，所以这就是看看我们
我们的食欲里头按照前半拉往下一分的结果，在平欲里头就变成偶数相和奇数相，这不是一种巧合。所以我们说为什么前面我们的食欲按照奇数偶数来取的，我们叫做 DIT， 叫 dismissing in time， 而这个地方我们叫做 dismissing in frequency。 实际上我是把食欲呢按照 前一半和后一半来分了之后，那么平欲呢就变成它的偶数相和奇数相。它们的偶数相是什么呢？偶数相，那么这不是两 K 吗？这就是两 K。 我们那个一下，这不是两 K 吗？那么好了，这个地方就变成二了。这二呢，我们前面已经证明过了，那这个 W 下边是 N 的平方的话，就变成直接就等于 W 下边是二分之 N 了，对吧？直接是二分之 N 了，所以这个式子呢，直接就等于它了，这就等于它了。因此，它的偶数项是什么呢？就是 x 一 n 加上 x 二 n 乘上它，对吧？而这个它的奇数项是什么呢？它奇数项不就是多了一个一吗？这个一我们把这个一放到这儿来好了，放到这儿来好了，对吧？那么我们这就变成，注意了，这个地方变成一个减号了。注意这个地方变成一个减号了，对吧？这减号怎么来的？前面我们也讨论过了，这减号怎么来的，对吧？实际上是一个派这么造成的，对吧？好了，于是呢，我们就求得了如何用x 一和 x 二 n 它们的 DFT 来表示 xk， 就是 n 点的它的 DFT。只不过现在这里我们还是它的偶数项，这是它的奇数项。注意了，这个地方是这是平域的偶数项和奇数项啊，这在实域是前一半和后一半，是吧？前一半和后一半。那么我们说，如果把 DIT 和 DIF 来做一下比较的话呢，我们就发现 DIT 的输入是混序的，它的频率的输出是顺序的。混序什么意思？我们不是变了吗？它提偶数项提奇数项吗？偶数项怎么提的呢？就是零二四六，我们八点的时候啊，那奇数项呢是幺三五七这么提出来的。如果再提一次的就变成零四二六，那么这个原来的奇数项再提一次就是幺五三七。那么它的结果当然就是一种是混序的，这混序还是有规律的，因为我们本来就是按照先提偶数奇数，偶数里头再提偶数奇数，奇数里头再提它的偶数奇数，就一直这么提下去的，所以就它变成一种，但是它不再是从零到七这么顺序的，而是混序的。但是它的频率输出呢，它是从零到七 x 零到 x 七这么顺序的，这是 DIT 是这么情况的。而 DIF 呢，它的输入是顺序的，它的频率的输出是混序的。输入为什么是顺序的？我们是按照前一半和后一半嘛，比如说八点零一二三和四五六七，然后再分一次就零一二三，对吧？下面是四五六七，那么始终它你怎么提它是顺序的。但是它的频率呢，不知道大家注意了没有，我们一会儿再看，它就是混序的，它是混序的。因为我们前面谈到了，当时域按照前一半和后一半来进行提取的时候，那频率就变成偶数和奇数之间的这么一种不停的这么一种关系。这个关系并不是偶然的，我们不去推，我们没有去太多的深究它就是什么，它也是一种必然的结果，对吧？那么 DIT 的辅助乘法出现在加减之前，而 DIF 的辅助乘法出现在加减之后，这个我们不去管它，我们关键是把那个顺序落得清楚就对了，对吧？顺序落清楚。好了，我们来看看这个，这是我们看看，这个是一二三四五六七，这是 DIF， 对吧 ？DIF 为什么它是顺序嘛，对吧？你开始提前头一半，对吧？后头一半，然后前头一半再来前头一半。后头一半是前头一半是后头一半，那么它跟原来的顺序是没有变化的，对吧？从零到七，但是呢这个地方就变了，
这个地方就变成从04261537，你看它的频域就变成混序的了，这频域变成混序的。那么我们再注意一下这么一个问题，混序是混得非常有规律的。看看，如果我们这地方把它二进制也写出来了，零这二进制是零，这也是零零零，对不对？而它的一的二进制呢是零零一，对吧？但是呢，这个变成四，它就变成幺零零了。它的二呢是零幺零，这个地方也是零幺零，这是二。三呢，它是零幺幺，这三，那么这个地方呢变成幺幺零了。哎，那么我们看得出来有什么规律吗？这是不是就是我们前面讨论过的位导序的问题？是不是位导序的问题？就是说，它如果是 B 二、B 一、B 零，那么这个地方就是 B 零、B 一、B 二，正好把它位的序号导一下。不知道大家还记得我们在讨论软件结构里头说，间接寻址里头有一个变址寻址。那变址寻址里头有一种方式叫做位导序寻址。位导序寻址是做什么用的呢？是怎么做的呢？是说，就是每一次调用了一个辅助寄存器里的地址来读一个数之后，那么这个辅助寄存器里头，它就把那个索引寄存器 AR0 的值加到它上头去。但是这个加的时候应该是反向进位，就是本来应该是向左边进位的，一加一应该是变成幺零，那么进位的一位往左边进位。现在呢，它应该是向右边进位，就是一加一变成零幺了，就是往右边进位了，就零幺加零幺，它应该是往右边进位了。那么这样的结果得出来的这么结果，当时觉得蛮奇怪的，说为什么要这么去反向进位？而反向进位的结果，得到的结果恰恰就是位导序。所以当时我们就说，位导序任何一个 DSP 的器件它都有位导序这么一种寻址方式，而这么一种寻址方式完全就是为 DFFT 设置的，就在我们位这个地方设置。所以就是说，只要如果它是 DIF， 就这样输入顺序的，输出顺序的，我们希望输出的时候仍然是顺序的话，我只要按照位导序的方式一条指令，那么它就通通变成顺序了。反过来，如果是 DIT 的时候，我本来需要输入就是一种混序的，可是我实际输入是顺序的，为了满足这个混序的需要的话呢，我直接用一次对输入的序列直接用一次位导序寻址的话，那么它就变成混序的，而这个混序恰恰是我们所需要的。这个混序就是说，不管你是多少点，我都可以按照这个偶数奇数这么不停的这么提，不停的这么提。前面我们只讨论八点嘛，八点很简单了，就是04261537，就这还要出错，图上它自己本身就错，对吧？很容易出错。因为人来做是很容易出错的，那么你八点的时候都容易出错，你不要说做到1024点的时候，或者更多点数的时候，这个错误就发生率就非常的高了。那用机器来计算，它就非常的方便，特别是 DSP 里头，为了要做好这种 FFT 的话，它专门为 FFT 设置了一种寻址的方式，这就是我们所谓的位导序寻址 ，bit reverse addressing， 就是位导序寻址。任何一个厂家的任何一种 DSP， 它都有这个位导序寻址。为什么？就因为 FFT 用的实在是太普遍了，我们做数字像处理的人不停的希望从频域，从它的频谱里头得到更多的信息，所以做 FFT 成了数字像处理里头必须要做的一件事情。既然必须要做，那么不管你是在按照时间抽取还是按照频率抽取，它总有一边是混序的问题。那么或者如果按照时间抽取，我就有把一个原来输入的样本它是按照顺序排列的，我要把它变成混序的去计算。那么这个计算的结果呢 ？FFT 计算结果，它的频率是顺序的，没关系了，你就可以直接就按照顺序输出了。但如果我按照频率的抽取的话，输入没问题，进来是顺序的，就是我们这张图表示的，输入是顺序的，但输出的结果它是混序的。那么只要我们通过一个这个位导序寻址的话，
那么它就变成了这个顺序的，会输出按照顺序输出，所以输入也是顺序的，输出也是顺序的，就用不到我们再进行人工的进行调整，既费时间也容易出错。那么说我们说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讲寻址的时候，讲间接寻址里头的变址寻址的时候，专门加上了一条未导序寻址，或者说其中的核心呢是反向进位。为什么要反向进位？就是为了未导序寻址。为什么要未导序寻址？就是为了 FFT。 那么或者是在 DIF 的时候，或者是 DIT 的时候，总有一头一边是混序的，那头我总有需要一个用这个未导序寻址的方式使它混序的变成顺序的，或者说原来是顺序的，比如说 DIT 的时候原来顺序的我变成混序的，反正只要用未导序寻址做一遍，那么所有的就按照我们的要求就做好了这一点。而且这条指令它是寻址的顺带的做的，并不是刻意需要很多时间去做，它不要，它在输出的时候你按照未导寻址来做的话，它的排列就按照正常的顺序就排列了。所以这是一个也是一个DSP 为了适应这种高速的数字信号处理，它所提出来，我们发现它有很多很好的机制，这是其中的一个，就是说为了做好这个 FFT， 它就有一个混序和顺序的变化的问题。那么它提出了一个未导序寻址，而未导序寻址里头最核心的一条呢是反向进位，只要我们把这点想清楚了就对了啊，就对了。这是关于DIF 没有非常仔细的去推导它，我想用不着太多仔细推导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只要把它的基本思想，无论是 DIT 还是 DIF， 我想这一章我们要讲的问题是说，至于用下面讲 DSP 去实现它，我觉得这个事情是因为有大量的程序已经可以很实在，用不着你自己去写程序了。但是同学们应该闹清楚，它为什么 FFT 可以比 DFT 的它速度快那么多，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它是怎么做的？那么我们前面讨论的，无论是 DIT 还是 DIF， 实际上就是说，我们讲的是这么一个道理，就是说原来有一个 N 点的序列，我要直接算它的 DFT 的话，这是一种算法。另外呢，我总可以采用把 N 点变成两个两分之 N 点，两个两分之 N 点又可以分别分成两个四分之 N 点，这么一直分下去的话呢，那么我的计算量就可以降低的很多。降低很多，那么而且这个计算量的降低呢，随着的 N 点的增大，就是你有点数的增加呢，得到的好处就越来越多。这是我们从实际上 FFT 算的是 DFT 啊，它算的就是第三复叠变化，只不过呢采用了一些个利用了它的旋转因子的周期特性，我们少算了很多从原来在 DFT 里头要重复计算的一些东西。你比如我们说 N 点在单位圆上嘛，每个 N 点它就要转一圈嘛，那么其实你要转很多圈，也就是很多圈转在每一点上算的东西，其实是一样周期的嘛，算的东西是一样的。那么好了，我只需要算一次就好了，别的我就不要去算。这就是我们这个从 DFT 到 FFT 的最核心的这么一个思想，希望大家呢能够对这个思想有一个充分的理解，我觉得这章的目的就达到了。至于中间的这个推导过程，这本来是数字信号处理里头应该讲的东西，对吧？那么我们这个推导过程的推导本身不是目的，目的是说通过推导让我们能够理解为什么说 FFT 第一它本身就是 DFT， 第二它会把直接做 N 点的 DFT 的这个运算量给大大的减少，所以它变成一个快速的复叠变换，所以叫做 fast Fourier transform， 对吧？实际上是一种快速的 DFT。快速的 DFT， 这是我们无论是至于它是采用 DIT 还是 DIF， 这个根据需要来，这个并不特别重要。那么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呢，就是说到底计算 FFT 需要多少时间？你只是说快了很多，到底需要多少时间？这一点对于我们做 DSP 的人来讲，特别是做实时处理的人来讲，那特别关心我选用一款什么样的片子，而我的主要任务就是要做 DFT， 做 FFT， 而且必须限定我了多少时间你的完成，那我选择一款什么样的片子来做，这一点就来得特别的重要。那么下面给出来的是定点的
DSP， 它计算101024点 FFT 的时间，单位是毫秒。比如说比较早的 TI 公司的 TMS320C25， 这在我们国内也用的非常普遍，这大概在十多年前用的非常普遍，迄今为止人们还在使用的。那么它算1024点 FFT 时间是需要大概11个毫秒，对，当时已经觉得很快，现在当然觉得非常的慢了。那么我们看看 TI 新出的 C6， 就是 C6201， 那么它的算1024点的 FFT 的时间就变成 0.067 毫秒了，那么和 C25 相比，大概提高了两个量级，对吧？提高了两个量级，就是好几十倍嘛，提高了，对吧？不到100倍，提高了好几十倍，是吧？然后呢，这是摩托罗拉的 DSP 56001，这是也是比较老的一款片子，时间大概是和 CL 差不多。那么它所需要的时间是 1.65 个毫秒，就是关于定点 DSP， 它计算1024点 FFT 所需要的时间。那么浮点呢？我说如果要浮点的 DSP 来计算1024点 FFT 的时间，显然应该比定点要快的很多。那我们看看，我们讲过30也是 TI 比较早的一款浮点片子，和刚才讲的25的时间大概差不多，出厂的时间差不多，大概到80年代中期开始使用的片子。迄今为止30仍然还在使用，还是一款很好的片子。那么它的算1024点 FFT 时间是 3.87 个毫秒， C40 是 1.02 毫秒，这都是 TI 的片子。而AD 公司的 ADSP 21060，这是一个32位浮点的 DSP， 那么这款片子相对来说比较新一点，大概是在90年代中后期出现的，那么它的时间就变成0.46个毫秒了。而它这个摩托罗拉比较早的 DSP 96001要是32位浮点的，这大概也是80年代中期出来的片子，它当时就是0.6个毫秒了。和总体来讲，这个浮点的 DSP 都比定点的 DSP 速度要快得多，是吧？然后呢，AD 公司最新出来的 ADSP 21160这款片子是2001年才出来的一款新的片子，速度非常快了。那么它计算1024点的FFT 只需要0.45微秒了，前面都是毫秒，它就是微秒了，对吧？比如说同样是32位浮点，它比这个摩托罗拉这个早一点的片子，那就快了1000倍了，1000倍还多，对吧？快了1000倍还多。也就是说，最近的10来年吧，这10多年以来，或者说 DSP 出现了20来年，它速度提高的非常非常的快，就是它的发展速度非常的快，速度越来越高，速度越高，那反映在 DSP 来计算 FFT 的话，我们可以看得见，它从原来的十几个毫秒、几个毫秒，现在降低到了不到一个微秒，而且这个速度还在提高。有时候呢，就是说，在实时处理的时候，说你这么快仍然不满足我的需要，不满足需要怎么办呢？我仍然可以用多片 DSP 的方式。我们前面谈到，不是第一步是把大恩点分成两个二分之 N 点，第二步再把两分之 N 点分成四分之 N 点，我可以一步步做。那么我可以用一个 DSP 做第一步，用一个 DSP 做第二步，然后这么做下去，那我的速度可以大大的提高。整个系统的速度可以提高的非常的快，这从我们工程的安排上来讲是这个样子，对吧？所以一方面呢，我们是要我们其实有三方面的工作要做。一方面呢，就是说 FFT 本身是一种算法的改进，我们说算法的改进是一种最大的改进，算法的改进，一种算法的提出就是我们的 DFT 的运算速度提高了100倍甚至更高，这个量级的提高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每一个算法就达到了，这是一个途径。第二个途径呢，就是说我们要改善器件，那么 DSP 的速度就是一个例子。我们说这20来年，从70年代末80年代初 DSP 出现以来，那么20来年的时间，那么它的速度提高的非常的快，它也是上百倍的提高了，对吧？不止100，上百倍，上千倍的这么提高，它的速度提高的很快，对吧？第三呢，就是即便是再快的片子，单片来做的时候，总有不尽如人意的时候，总有不满足实时要求，因为是它总是你再快它是需要计算时间的呀，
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从系统的设计的角度来讲，用并联的方式，用串联的方式，或者用并联串联构成一种阵列的方式，来使得我们这个系统，整个系统不是某一块 DSP， 不是某一块芯片，而是整个系统，那么它速度来得非常的快。就好像这个概念呢，我们也不光是 DSP 有的了，你比如说IBM 出了一款叫做这个计算机，叫做深蓝，大家都知道吗，叫做 Dark Blue， 这么一种这个计算机，它和那个国际象棋世界冠军进行比赛，你看打败了一次世界冠军之后，就没有人愿意跟计算机下棋了，说一下棋没准要输。那么这里头它是什么？计算机里是非常机械的，那就非常刻板的一步一步去算的。它的智能是哪儿来的？它智能实际上是便利了很多很多的可能，进行了大量的计算。这计算它肯定不是通过一个 CPU 来进行的，是里头有成百上千甚至上万的这种 CPU 构成一个大的阵列，一个非常复杂的这么一个结构来做。所以我们说要提高 FFT 的速度的话呢，我们刚才讲三个方式，一个方式就是说我们从算法上加以改善了，这个已经做到了，而且各种新的算法，各种适用于不同应用的新算法还在发展，并不是说 FFT 做到这儿就算完了，以后再也没有不会发展，不是，它还有各种，下面我们还谈到别的 DFT 还有别的快速算法，不光是 FFT 这么一种算法，就是 FFT， 我们刚才还讨论了 DIT 和 DIF 还不同的抽取方式，但更何况还有其他的更多的新的算法不停地在研究出来。另外一个就是说改善 DSP 器件处理器本身它的速度，它速度提高的结果使得整个的速度就提高了。第三呢，就是单片速度提高，不管你怎么提高，它总还是受到一定限制的。这个时候如果你有更高的系统的要求，你可以把它做成一个系统，就是用多片 DSP 来做成集联的或者并联的，或者是既用集联又用并联，就是既串联又并联，构成一种阵列，使整个系统它的速度能够提得非常的高。这是我们讨论这个 FFT， 实际上讨论任何一个算法都要注意的这么一个问题，好吧？那么 DIT 和刚才已经讲过了 ，DIF 总有一边是混序的，总有一边是混序的，有一边顺序的，有一边是混序的。那么绝大多数 DSP 都提供了位导序训值 （bit reverse） 训值各个指令，这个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不是绝大多数，其实几乎所有的 DSP 大概都提供了 bit reverse 这种训值。那么它的核心呢是加法的时候呢反向进位，这个位导序训值就是专门为 FFT 来设置的。这也说明了说 FFT 在我们的 DSP 技术里头所具有的地位是非常重要的。之所以重要，是因为我们越来越迫切的需要从频域里头来得到更多的信息，他得到很多信息是时域无法提供的，所以这就决定了对 FFT 用的越来越多，要求越来越高。但有一个问题呢，我们要注意了，就是溢出的问题。在多级运算，因为我刚才讲过了，随着你的 N 点的增高，我不一级一级的往下分的吗？所以就变成很多级的运算的问题，有加啊，有减啊，有乘啊，这些运算都有的。那么在多级运算里头就要充分的注意溢出的问题，特别是用定点 DSP 来做的时候，用浮点来做问题不是特别大，因为我们前面讨论 DSP 硬件结构的时候已经说过了，说浮点的，因为它是由指数来表示的，所以它的动态范围要比定点大的很多。比如说用一个 byte 来做指数的话，你想嘛，一个 byte 做指数，那这个数已经非常大了，它动态范围其实是很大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不用考虑，不用太多的考虑溢出的问题，但是对于定点来讲，就有一个溢出的问题需要考虑，对吧？所以在做 FFT 运算的时候呢，特别是用定点 DSP 来做 FFT 运算的时候呢，要特别注意它的溢出的问题。那么，其实我们这一章呢，说是讨论 FFT 的 DSP 实现，但是我们更多的还是讨论说 FFT 为什么，讨论两个问题，一个问题是说FFT 为什么可以比 DFT 直接算 DFT，FFT 本身是 DFT 了啊，是一种 DFT 的一种算法而已了，就它为什么比直接用 DFT 要速度快得多，为什么？第二条呢，就是说它怎么做的，我们既讨论 DIT 也讨论 DIF， 它是一步一步这么去做出来的，
做出来结果，它就速度就提高了很多。那么其实我们并没有太多去讨论它的用 DSP 来实现，为什么呢？其实因为呢，现在已经有大量的现成的程序好用了。你比如说，无论是 C 语言的还是 DSP， 不管是哪一个厂家出的 DSP， 它都已经有一批程序可以使用了。那么这批程序里头呢，它有各种各样的，你比如说有复数的，有实数的，有比如说128点的、256点的，或者是说从128点到1024点是2048点，各种各样的点数，用叠二的、叠四的、叠八的，不同的这个叠型运算的方式等等，都有大量的程序，现成的程序可以使用。因此呢，我们直接去调用，用这些参数调用这个程序就可以了，就可以了。所以呢，对我们来讲，你要知道它为什么会这个样子。第二，你也要知道怎么去调用那些个程序。当这个调用什么样的程序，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什么呢？很大程度上取决于，我的应用需要什么样的东西。那下面我们要讨论工程应用的时候，我们还说 DFT 不一定非用 FFT 来做，还可以用别的方式来做呢。FFT 不一定是对某种应用来讲，它可能是很好的，对另外一种应用来讲，不一定是最好的方式。所以关于这些个问题呢，我们在做工程应用的时候都要必须要加以考虑的。所以我们在这一章里头并没有对 FFT 的 DSP 的实现它的程序去讲很多的东西，因为实际上已经有大量的程序，现成的程序已经可以使用了。任何一个厂家推出 DSP 的时候，它一定会推出这些个这个程序。在我们前面介绍好多网站，这比如说德州 TI 的、摩托罗拉的、朗讯的，或者是这个 AD 的，那任何一家大公司，它的 DSP 的话呢，它一定会在网站上会找到有关的 FFT 的程序。那么你只要去调用这些程序就可以了，对吧？就可以了。那么我们的关键呢是理解它。好了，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个地方，这一章也就结束了。再见。